行，您桶先稍微洗一下，太脏了。走走走，站你轮，站你轮。慢着。哎呀，我还是不习惯用双手夹，单手夹。让他够多，看那不是那都是，那全是。我看见啊，我马上提桶。来，提桶马上来。哎呀，我把桶提上。太多了，就这一块，捡完回家，也别去别的地儿了。你把这捡不完。因为多，关键是多就比今天乱。这颜色好漂亮，跟洋葱一样。这个比喻。我说，你往这儿，我一点点，我顺着这个顺序过来。全都是。小鸡啄米，形容的很确切。哇，这是太多了，这全都是密密麻麻的。看着眼馋不眼馋？啊，就这儿啊。哎，这个泥螺也是哦，也是扎堆长。对呀，而且它，你看它这习性，逆水而上。一个上吧，大家都跟着上。哎，那是硬沙，反正好像不长这个。你捡过去肯定有漏网之鱼。肯定有，我必然必然必然情况。光挑大。哇，你这一片太多了。你就应该从那儿。我这按着顺序过来。对，哎呀，看着我心里痒痒，你知道吗？心痒，我当你心发麻了。太多了。哎，这儿那个金钱螺还不少，但是金钱螺不是很大，有大有小。给都给他送饭店去。饭店有点懵，你们俩这是找到了啥地方？多呀。哎，回头搞点金钱螺吃一下。可以呀、啊，这也不少。那个得用那个牙签往出挑，最好用一个小钢针，最好。我上次见人家吃那个了。小钢针是最好的。我的天，这么一大片都是我的呀！除了我，没人给你蒸。不是我说，你也争不过，那速度比不上呀。你看这底下，是吧？看这儿，多的你都不知道从哪开始抓的。无从下手了，到处都是。手速是快呀。比不了，还单手，单手快，我喜欢用单手快。我平时两只手捡快呀、啊。我这单手这速度更快。嗯，看着挺有意思。是不是？双手下去我就不知道该向哪个手了，单手我就知道。从哪儿过去？谁家要收泥螺，联系小泥，一次给弄一万斤。那不敢说，那不敢说，那太多了。小泥蹲着蹲一天。我大家滚来，都来串泥螺。哇，水好热呀！你给大家看看你抓多少。稍微变一下身，让它变一下身。就刚那一坨底儿。哦，就那一块地方。啊。我也没跑别的地儿，够了，半桶。
太难洗了，这个这么半桶。好了，咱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想想听视频的话请点击关注，也关注一下二哥，还打一波广告。这人